贵，不是我贵，是你们穷好不好？我一场直播都3000块钱，你还想2000，我跟你出来吗？你在想什么？那我还不如直播嘞，并不是我亲逼，我说是实话呀，我一场直播2000-3000-4000，跟你约一个会1000-2000，逼也遭罪，逼也会黑，对逼也不好，对吧？自己出来有风险什么什么的，那还不如直播呢，3000我还不如直播呢，你怎么？这只鸡恶心不恶心？这只鸡现实不现实？但是人家说的都是实话，在中国你不要跟我谈什么感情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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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亲情，这些东西都没有了，他们之间只有利益，穷人之间只有钱，富人之间不光有钱还要有权权势，你知道吗？有权势就能得到钱，说到底还是钱。那你们可能要说我在侮辱这个女的，你说她是鸡，不是我说她是鸡，她自己都承认了，对吧？她自己把自己变卖成商品去卖，对吧？她刚才说什么2000块钱跟你们穷屌丝出来，我一场直播就3000，我凭什么跟你出来？她不就是自己把自己拿出来卖吗？她自己都能说自己，她都承认了，那我不能说他是鸡啊，他当然是鸡了。所以说这个社会有什么希望？你告诉我有什么希望？希望在哪里？你们这些粉区天天喊着收回钓鱼岛，什么打击台湾啊，打倒美帝啊，有什么用？就算钓鱼岛真的收回来，就算日本什么归为这个中国有，对吧？归为国有，美国也被中国打败了，跟你有丝毫关系？你住还是住那个地下室，吃还吃那个地沟油，你啥都不是。哎，我没有同情你啊，我在和你陈述一个事实，告诉你，你要认清自己的地位，你不是赵家人，你只是一颗韭菜。我也是，你我都是一颗韭菜，任人宰割的羔羊，明白吗？你们就偷着乐吧。